中央电视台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继续关注2018年全国女子举重锦标赛。那么接下来为您带来的是本次全国锦标赛女子75公斤级的 A 组的较量。今天呢，依然是邀请到庞高兴指导和一起为您解说评论。庞指导你好。你好，观众朋友们大家好。这个级别 A 组人有点多啊，18个。是。严格意义上讲呢，按照举重的竞赛规程啊，每个组选手原则上是不能超过15名选手。对，这个有点多了。但是呢，可能今年呢，这个报名参赛的运动员也就18人。他们获得了全国青少年锦标赛总冠军，所以也就没有再进行分组。对。我们现在看到的，这是来自吉林的刘毅。刘毅，开把呢是第二把了，90公斤，他是85公斤的开把。这次比赛明显感觉到这个黑龙江队包括吉林队的年轻选手还是比较多的来参赛了。那么为了扩大举重的后备人才的培养，另外呢也是为了使举重呢更好的发展，那么根据国家体育总局相关规定，现在对报名人数的限定呢有了新的规定。只要你符合这个比赛的要求，现在呢打破了以前的很多的规定，允许个人参赛，允许你不仅仅是你代表省队等等。那么这样呢，主要是给很多人创造条件来参加全国举重的锦标赛。还是高度欠了一点儿。这样的话，赵欣欣要连续试举了。现在应该来说呢，这次比赛共有来自全国26支代表队，165名选手来参加江南山杯2018年女子举重锦标赛。可以这么说，这个人数啊还是有点偏少。对，目前这个8个级别160多人，确实这个人数上是有点少。是这样，等于说报名人数现在是那是报名，最后呢，我们可以根据技术统计，可能还不足165人。那么参加本场比赛呢，有18位选手。那么在抓举的预报开把重量，最高的是来自湖北的汪周宇，他的报名。他的预报开把重量是115公斤。另外呢，排在第二位开把呢，那就是有2位选手是105公斤，他们分别是福建二队的王欢欢和江西队的李荣。那么参加本场比赛有2名来自国家队的选手，一个是王周宇，一个是李荣。这个级别我们过去几年啊，上一个奥运周期当中实力最强的这个山东的康悦啊，对，这次没有来。好，我们来看一下赵欣欣。别住啊，别急。第三次试举。好，收紧。哎呦，哎，很可惜啊。这跟第二把这个动作啊差不多。现在应该讲呢是女子的75公斤级的比赛，已经进入到大级别的较量了。那么按照国际举联的更改的级别以后呢，将增加10个级别，目前呢是已经增加了一个级别，是90公斤。那么这次的女子举重比赛也是首次是8个级别的比赛。好，我们现在看到的是来自吉林的陈小妹，93公斤。应该说这么多年来啊，我们国家女子的75公斤级啊，在世界上依然还算是一个比较弱的项目。对，我们很多次的奥运会啊都没有派出这个级别的选手来参赛。
应该是我们当时很高兴的，在2013年的全运会上，来自山东选手康悦一下子把这个成绩提升上来了。他的成绩呢达到了291公斤，可以这么说，他坚持了3年以后，他也曾经获得2015年的世界举重锦标赛的冠军。当时应该说是俄罗斯选手、哈萨克斯坦选手，包括朝鲜选手，在这个级别上一直是独领风骚。对，特别是哈萨克斯坦选手波多贝多瓦，成绩呢都是在290公斤以上。但是呢，应该说很遗憾，康悦呢，在2016年里约奥运会的时候呢，因为受伤，所以在锦标赛上当时的挺举没有成绩。所以我们没有派出这个级别参赛里约奥运会。那么在2016年里约奥运会上呢，获得这个级别冠军呢是朝鲜选手，总成绩是274公斤，应该说不高，这和以往的世锦赛啊、世界锦标赛成绩比呢，不是一个很高的成绩。但是呢，从现在可以来看，包括去年刚刚结束的世界举重锦标赛，冠军的成绩呢也只有258公斤。另外呢，包括里约奥运会，冠军是274公斤，但是呢，亚军的成绩也只有258公斤。所以说现在呢，我们在这个级别上，应该说康悦的这次缺席了锦标赛，现在可能本场比赛主要夺冠热门是来自湖北选手的汪周宇。他也是在2017年的全运会上以265公斤的成绩获得了冠军。那么跟他相抗衡的选手应该说几乎没有，因为获得亚军的选手呢成绩只有254公斤，是张倩。因为张倩呢现在更改了参赛级别。哦，现在我们看到的应该就是汪周宇，就是汪周宇。刚才呢在后场准备活动的时候见到他，我说汪周宇啊，最近练得怎么样？告诉很好。我说是否能够突破自己最好的265公斤的成绩？他说没有问题。我想我和观众们一起期待汪周宇今天晚上的比赛。江西的唐鑫第二把93公斤。从目前已经出场这些选手当中呢，在2015年、2016年、2017年的成人赛事当中很难找到这些人的名字，所以说我们也无法给观众朋友们介绍他们以往的比赛成绩。那这些名字当中啊，像汪周宇，这个级别应该说康悦呢自2013年以来一直是在这个级别上独领风骚。对，而且康悦的成绩也是在这个级别当中啊领先其他选手好多。对，一个人形成了一个第一集团。是，他在2013年的全运会上是291公斤获得冠军，那么在2015年的世界举重锦标赛上是以282公斤获得冠军。目前我可以这么说，自2015年以来，除了康悦达到了280公斤以上的成绩，其他选手还都没有到280。那么到现在为止呢，能够突破260公斤的选手也是屈指可数，现在只有汪周宇一人。因为哈萨克斯坦的这个波多贝多瓦这两年也见不着了。对，应该说都退役了，包括俄罗斯的叶夫斯丘辛娜等等。俄罗斯丘辛娜，另外还有这个包括朝鲜的金恩珠，对，也不清楚什么情况。现在目前的抓举、挺举和总成绩的全国纪录都是由康悦自己一个人保持的，抓举的全国纪录是131公斤。吉林的刘毅第三把95公斤。所以说我们前面已经介绍了，在女子的原来的7个级别当中，
可以这么说，我们当时这个级别是最弱的。对。失败，杠重量增加到96公斤。自从2000年悉尼奥运会列入女子项目以来，我们在这个级别上就没有派出选手来参加。这哦，只有在2008年奥运会上派出了选手参赛。所以今天晚上我们主要关注的是汪周宇。当然，另外还有几位选手呢，从目前的报名成绩来看呢，有实力去争夺奖牌，包括江西的李荣、福建二队的王欢欢、广西的梁小梅。上来，快点！我们来看一下江西选手唐鑫抓举的最后一把。顶动，上！成功！这唐鑫也是很可惜呀，这个第一把没有起来。即将上场的是来自福建二队的李斯，那他曾获得2017年全国冠军赛63公斤级总成绩第六。这是福建二队的李斯，97公斤的开把。刚才场上也介绍了，这位选手是从69公斤级刚晋升到70公斤的级的比赛。不过现在已经结束的前面的五个级别当中，我们非常高兴地看到这些选手的成绩绝大部分都超越了2017年全运会的成绩，包括今天下午刚刚结束的女子69公斤级的比赛，来自湖南选手的张王丽以264公斤的成绩呢获得了冠军。这个成绩应该说在世界上是处于一个领先地位的。对，好，我们来看一下陈小妹的第二把，97公斤。成功，杠铃重量不动，身份号为龙江金爽第二次射取，一号吉林陈小妹准备。黑龙江选手丁爽，他的第二次试举，97公斤，也只加了3公斤。成功，杠铃重量增加了98公斤，身份号为江丁爽第三次试举，二号山西江彩丽准备。杠铃重量增加了99公斤，十四号黑龙江丁爽第三次试举。现在我们也在前面的比赛当中呢，也多次介绍了，国际举联呢已经做出一定的改革，可能在今年的7月的世界青年锦标赛上公布这一结果，在明年将男女目前各8个级别都增加到10个级别。那么2020年的东京奥运会上，将从这10个级别当中选择7个级别作为奥运会的项目。所以说呢，这个改革力度还是比较大的，并且呢，自现在开始，对2020年东京奥运会的资格也做出了修订。过去呢，都是一年
代表的就是国家资格，只要你国家打到了这个世界锦标赛的前团体前六名，就可以派满男子六名选手，女子四名选手。但是呢，现在的改革以后啊，只是做运动员作为个人参赛资格，所以说呢，这个级别的更改、参赛资格的变化，都对中国举重队备战2020年东京奥运会增加了一定的不可预测的因素。也就是说，这七个级别当中，哪个级别我们能够有优势去争金夺银，现在还不得而知。丁爽这一把只加了2公斤啊，所以它是一个2分钟的连续试举。这把显得有点急躁，有点仓促，就是。失败，到您重量增加了100公斤。有教练刚才还在问他，是加2公斤还加3公斤，他说你们定，我都行。这个女选手啊，可能和男选手的比赛还是有点区别的。就男队员，他一定要知道我举是多少，我要加多少，他有点他要跟教练沟通。但女队员呢，过去我了解情况呢，有些队员只擅长举，至于说是场上的重量是多少，他根本都不问。包括今天刚刚结束的女子69公斤级比赛呢的抓举，我问张王定，我说你今年啊，今天的比赛比全运会多一公斤，比最好成绩少一公斤。他说我没有啊，我说怎么没有？他说今天举的是115，实际场上重量是114。对，就包括你刚才这也是教练的一种心理暗示法。但是呢，应该讲，作为长期做一个优秀运动员，要对场上的重量还是要做到心知肚明，因为你好要你不同的重量，你可能要采取的整个的发力、提铃都不一样。对。应该说，运动员对场上的重量是最敏感的，因为他每天的训练呢，他就和杠铃片和重量打交道。对，实际呢，举重严格意义上讲就是和重量做斗争，我怎么能把它举起来，举得最多？北京的王鹤春，100公斤开把。哎呦，着急了，着急了。失败。在比赛当中啊，我们经常会在这个门的旁边看到这个身穿西装这一位男士，就是比赛的赛事监督。他的主要职责就是确认这个队员上场的顺序是否正确，人是否正确。另外呢，他要检查运动员的着装是否符合，是否符合比赛的要求，比赛规则的要求。那今天这场比赛在台口的这个赛事监督呢，是国际一级裁判朱敏华先生。应该说朱敏华这人呢，其实可以多介绍两句啊。这是我所见过的一个举重痴，真是对举重的热爱。举重哎，就是画面当中这位穿西装的这位男士。去年他是个人出资承办了全国青少年举重锦标赛。对。今年又是个人出资承办了全国 U17、U18。对，少年锦标赛，是在浙江的海宁举办的。在浙江的海宁，并且呢，他出资承办这次赛事呢，还有一定的创新，是在商场里。他把比赛放到了商场里。对，吸引了更多的老百姓能这种近距离的去观看举重比赛，对，去了解举重。这个据我所知啊，个人掏腰包一次几10万承办这个全国举重锦标赛的，他应该是唯一的一个人。对，还没有其他人做过，其他地方办承办比赛的都是属于政府行为，当然朱敏华先生是自己掏钱承办比赛。不过随着改革呢，特别是国家体育总局的改革，欢迎和更多的社会有识之士，包括我们的企业家、民营企业家，要广泛的参与到举重的各种赛事当中，并且呢，举重呢现在也在不断的增加赛事，包括
要提办出 U 系列的比赛。U 系列对，嗯 ，U 系列的赛事。我们这个 U 系列包括现在已经有的 U17、U18，也是为了更好的给青少年们提供更多的这种全国比赛的机会。是。能够在这个比赛当中啊，尽快的发现好苗子，尽快让他们成长起来。对，应该说我们的后备人才还是非常的稀少稀缺。好的，这是来自浙江选手的许一萌。刚才你讲到许敏华，他也应该说是男子69公斤级的，也算应该说也算是著名运动员的冯吕栋的启蒙教练。对。所以说呢，冯吕栋比赛到哪儿，他都可能像你讲的，一个是做裁判，另外呢可能是个人，对，要去亲自去观摩运动员的比赛。对，朱敏华先生这些年呢，一直除了做这个裁判工作以外啊，也培养了不少青少年，输送到了这个浙江的省队啊，包括国家青年队都有。现在福建一队的王佳悦第一次试举，好的，成功了。成功，杠铃重量不动，15号摇铃。本场比赛呢，有三位来自福建的选手，他们分别是王欢欢、王佳悦，还有李斯。那么，聚帅柔运动管理中心呢，也是为了加强后备人才的培养，在前一段已经成立了国家举重的二队，现在正在天津集中训练。啊，这是辽宁的赵晨晨，也是100公斤开吧。赵晨晨呢是2017年全运会铜牌获得者，当时的抓举成绩是115公斤。还是本力大啊，但是这个技术还是稍微有点超。这次比赛呢，我们更多的是拿这个2017年全运会的成绩啊做对比，就发现有些队员的成绩还超越了自己在全运会的比赛成绩，但是呢，有些队员呢与全运会的成绩相差还是比较大，包括我们这个辽宁选手赵晨晨，他去年的比赛是115，今天是100公斤开拔。鲍阳倩，第二把100公斤。鲍阳倩在2016年的全国锦标赛上，当时的抓举成绩呢是107公斤。哦，这一把中间裁判给了个红灯。应该问题不大，左肘应该是抖动。这次呢，对裁判的要求还是很高，要求他们对场上的判罚严格按照这个举重的竞赛规则执行。山西的张凯烈，第二把也是100公斤。张凯丽在2017年的全运会上，当时的抓举成绩是101公斤。如果他这样举的话，我想他肯定要超101了。超101了，这个级别的选手，这一把至少也得3公斤啊。对，至少，因为严格意义上讲，肯定是要至少就是。特别是第一把试举完加在第二把的话，至少是3公斤。对，往往可能是在第二把到第三把的加重，可能在3公斤左右。他唯一可惜的就是第一把第一次试举100没起来。啊，果然加到103了。张凯丽第三把要到103。我们先来看，这是王鹤春，100公斤，第二次试举。哎，成功了，这个发力顺序舒服了，这把的成功率就大大提升了。第一把上来还是有点着急。9号黑龙江王爱第二次试举，1号吉林陈小妹
黑龙江的王爱，第二把100公斤。王爱呢，在去年的全运会上，当时的抓举成绩呢是108公斤，这是97年出生的选手。今天场上这18位选手啊，有17位都是90年出生的，从94到99。福建一队的王佳悦是唯一的一个2000年出生的00后。前面我们也多次介绍了，随着运动员的各项保障的到位，训练的科学，伤病的减少，所以说运动员的寿命也是在逐渐的延长。对，尤其是大级别选手，可以这么说，如果是到了一定水平，可以长期称霸这个级别的头名位置。这是吉林教练韩文亮。陈小妹的第三把，哎呀，可惜。失败，杠铃重量增加到101公斤。三号，广西五菱汽车梁小梅第一次试举。18号，福建二队李子准备。这还是带领高度有点不够。后场的热身区也是非常的热闹啊。对，因为今天有18位选手啊。广西的梁小梅101公斤开把。因为现在呢，场上18位选手，只有3名选手结束了比赛，所以说后场呢还至少有15位选手正在做准备活动，热身运动。梁小梅是去年全运会的第12名获得者，当时的抓举成绩是105公斤。嗯，这今天101开把还是很轻松的。对。成功，杠铃重量增加了102公斤。18号，福建二队第二次试举。8号，河南雷云志准备。现在还有3位选手没有出场，他们分别是国家队的2位选手王周宇和李荣，还有一位是福建二队的王欢欢。可以这么说，今天王周宇的115公斤开把如果不变化的话，很可能他自己一个人要连续3把的试举。先来看李斯102公斤，这是他的第二把。这是98年4月8号出生的选手。好的。成功，杠铃重量不够。8号，河南雷云真第二次试举。17号，江西李荣准备。应该说江山市这个体育馆呢非常适合于举重的比赛，它的后场准备活动区呢非常的宽敞，另外呢它的后场和前场的距离也比较短，所以运动员呢不用着急提前出来等候，只要在后场准备活动就行了。现在河南选手雷凌芝第二次试举102公斤，只加了2公斤。嗯，这个确实不多，不多啊！75公斤级这个级别加2公斤确实很少见。要么而且还是第二把，开把重量第三把的话，有这个可能，但是也少见。对，是不是开把开的比较高？对，哎，所以这是所谓的高开低走了。今年天津全运会是获得了第五名，2016年冠军赛7年夺物冠军。江西的李荣103的开把。这个选手呢也是国家队的选手，他在17年
全运会上是获得了第五名，当时的抓举成绩呢是110公斤。这个也是很年轻的选手啊，99年出生的。对，为什么第五名能调到国家队去集训，也是基于他年轻这个优势来考虑的。哇，99年12月30号的，再晚两天就成为00后了。对，因为我们现在前面已经介绍，这个级别一直是我们相对比较与世界水平相差有一定距离的级别。随着康悦，可以这么说，康悦恢复训练的可能性也不一定是太大，因为康悦也是1991年出生的选手，是个老队员了，又有伤病，我想呢，再创造奇迹的可能性是非常小的。这是安徽选手，安徽选手。其实鲍养前在2017年的预赛当中的抓举成绩呢是108，是以245公斤的成绩排名第五。那这个握铃也是很有特点啊，这么长时间。好的，三把成功。对，但是鲍养前在决赛当中呢，抓举和挺举三次都没有成绩。哦，当时可能体重没有过关。这个带领带的还是很高的。山西的张凯丽最后一把也是103，对，他的全运会的成绩呢是101，那么举起来将提高2公斤的比赛成绩。力量高，加上沉。应该说103也是他去年锦标赛的成抓举成绩。啊，点完，点完。哎呀呦，这个有点着急了。失败，杠铃重量不动，5号北京王鹤春第3次试举8号。今天这成功率也是有点低，只成了1把。对，应该说在今天下午举行的女子69公斤级的比赛当中呢，成功率还是比较高的。不过今天晚上我们刚才介绍18位选手啊，人数相对来讲是多一些，对于这个后面的选手啊，这个准备活动啊是不太好做的，对，这个身不太好做。到北京队的王鹤春，103公斤。现在我们看到场上的选手啊，有至少有5位选手的重量加到了105公斤。对，这是河南的雷凌芝，最后一把了，104。那么举重比赛呢，这个重量的预报是在你称重的时候要预报你的抓举和挺举是多少，但是你到了比赛前的30秒，你还有2次更改重量的权利和机会。对，想动作啊，哎，轻松，腰背顶紧，身腿有力，团长，还是带的高度不够，失败，杠铃重量。这样的话，今天是抓举的成绩是102公斤。即将登场的是来自于福建二队的王华欢，他在2017年全国举重冠军。这个抓举啊，确实是一个精细的活儿。对，技术要求技术非常强，不仅要一定的体能和力量，而且技术要求也很高。现在出场的是福建二队的王华欢，他去年在全运会的比赛当中呢，抓举成绩呢，只有103，今天是105公斤开把。哎呦，失败，杠铃重量不动。所以开把重量不在多，而在于稳，一定要成功。一定要第一把先有一个成绩啊。对。
因为王欢欢也是在今天18位选手当中呢，开把重量是处在第二位的，就是最对，除了汪周宇115，你这一掉一把，这个优势就没了。对。现在场上有6位选手要试举105公斤这个重量。好的。嗯，中间裁判给了点红灯。按照现在的举重规则规定呢，举起相同的重量，他我看这个肘还是没有弯曲，还是有一个是肩的上下，肩的上下抖动。对，这个按照现在的国际举联规定的呢，这名次举起相同重量是谁先举起来谁名次靠前，而不像过去呢是谁的体重偏轻谁的名次靠前，如果体重相同谁先举起来谁获胜，所以现在呢没有并列名次。嗯，剩14秒了，这是什么情况？没盯住啊，很仓促了。8秒7秒，还真不错。这选手这不错呀，这匆忙的上场了。因为现在场上呢有6位选手要试举105公斤，到底谁先出场？教练员，实际呢，这个按照举重比赛规则规定呢，一个运动员允许3位在后场啊，后场的人员和他一起，就是说一个主，比如指挥的教练，一个可以给他看把住，另外呢一般是有一位医生在后场，所以这个时候呢他们要互相沟通交流好，要不然呢失去了一次试举的机会也是非常遗憾的。来看赵晨晨第二把，也是105。嗯，我们前面介绍赵晨晨是去年全运会的铜牌获得者，他的抓举成绩呢是115，今天第二把105，那么最多我想可能只有110公斤了。嗯。哎。这个高度啊，欠了至少一个拳头。王欢欢第二把也是105，就跟第一把没起来。哎呀，应该说今天王欢欢在挺举的开把重量，预报的开把重量也是排在第二位。但是现在呢两次试举没有成功啊。现在目前情况来看呢，其他选手如果想在总成绩上突破260是不可能，对，只有王周宇看来现在是，因为其他选手现在目前想抓到110公斤的不多。不着急啊，大球！现在看来，只有李荣还有机会上升到110公斤以上，其他选手都没有机会去举110。站好！站好！站稳！成功！大林正两个洞。2017年世界举重锦标赛抓举冠军的成绩呢是118，那么亚军呢就只有108了。
但是我们目前现在我们场上今天如果是说有机会能突破110公斤呢，只有汪周宇和李荣了，其他选手应该说机会不多。现在还有广西的梁小梅，她的第二次试举要了106，戴好了，戴好了。现在这是福建二队的李斯，亚洲戴好，上好，哎，别着急，哎，真的很危险，对吧？也不错，李斯三马成功，97、102、105。对，目前他是排在抓举的第二位，因为浙江的徐一萌是先与他举起这个重量。对，赵晨晨的第三把。安静了啊！挺胸高的，站住！站住！哎哎，这个为什么老要抬脚跟后跟？我总感觉他这个好像抓举就不是那么顺当的感觉，但是到底问题在哪儿，我还一时说不清楚。发力节奏上肯定是有不对的地方，但是这个抬脚后跟是什么意思呢？你看，他整个这架子不对，我觉得，对啊，就没有支撑架子。发力的时候是向后蹦了一小步的。对，不，这个运动员有的是这样的，包括特别是欧洲选手，欧洲选手多比较多。哎，这是福建教练关咏梅，哎呦，这是最后一把试举了，哎呦，队员根本不敢举了。不过今天王欢欢的，因为他以前最好的个人抓举成绩呢是103，今天就105公斤开把，不知道这个训练的情况达到什么样一个水平。不过王欢欢还可以继续参加挺举的比赛。广西的梁小梅第二把要到了106。梁小梅也是今天奖牌的争夺者之一，她现在呢在全运会上抓举是105，她今天这个第二把试举就106，如果起来的话，今年是提高了1公斤的抓举成绩。现在梁小梅是排在梁小妹，排在抓举的第一名，106。所以说浙江选手呢立马将自己的重量呢加到107。徐云梦的第三把了。对，徐云梦应该说加的幅度也不是特别大，2公斤。对，该到位，站起来啊！哎，上来！成功，让林正元增加了103公斤。梁小妹啊，那么徐一梦啊，这次起来以后呢，就是要看别的选手的成功率了。对，他有可能去获得一枚抓举的铜牌，哎，奖牌铜牌。因为这样当然要看广西的梁小妹的最后一把108起不起来，另外要看王佳悦还有个110的，对，王佳悦的一个110，可以。另外还有李荣，李荣还有两把，应该说李荣和汪周宇应该是赢他的可能性比较大了，现在主要是看王佳悦和梁小妹的最后把试举。李荣呢在
去年的全运会上抓举成绩呢是110公斤。另外呢，这在国家队集训了3个多月，所以说呢，实力应该说不会下降。那么这样，目前现在是江西的李荣排在第一位。因为现在是梁小妹是加到109，王佳悦加到110。现在看来跟我们赛前预计的差不多，汪周瑜的3次试举将连续自己一个人试举，基本上应该都别人举完之后他再出来了。对，这样也好，这样的话反而自己这个后场的热身我好做。对，反正17个人，前面17个，对吧？51把，51把，我这可着50分钟到55分钟这个时间来平均分配这个我这个热身怎么做？对。这样呢，他的抓举成绩呢只有106。刚才重量增加到110公斤，13号福建一队王佳悦第三次试举，17号江西李荣。现在就看福建一队的王佳悦这个重量起不起来，如果是起来的话，他将排在抓举应该是铜牌获得者。王佳悦的第三把要到了110。这是刚才给大家介绍过，这是今天全场年龄最小的运动员，并且他这个加重的幅度呢都比较大，对，他这三把上10公斤的。哎、哦、这样呢，浙江选手徐颖梦呢是目前就排在第二位，就是应该说已经稳获一枚奖牌，确保一枚铜牌，对，确保一枚铜牌。那么现在场上还剩下2位选手，4把试举，汪周瑜依然没有出场。应该说康悦在的时候，汪周瑜一直是排在第二位的。对，他只有在这个锦标赛的，应该说是选拔赛，所以说拿过一次冠军。现在是广西的江西的李荣，那次是因为康悦砸锅了。对对。哎呦，稍微有点可惜，有点可惜。这样的话，108，倒是至少确保一枚银牌。银牌。那么现在目前李荣是108排在第一，徐云梦是107排在第二，广西的梁小妹是106排在第三。当然，汪周瑜还没有试举。汪周瑜依然没有更改他预报的开把重量115公斤。那么汪周瑜在2017年的全国，我看来不改了，出来了。对，全运会上是抓举120公斤，应该说他2次在比赛当中都成功的抓起过120公斤，一个是2016年的锦标赛上抓起过120公斤。汪周瑜也获得了是16年锦标赛的冠军，17年全运会的冠军。我想呢，一旦到这个位置啊，身上那种霸气对就出来了。对，他以前一直被康悦压着。对，你上场的时候你感受不到他的那种神武气息的霸气。对，你看去年的锦标赛夺冠，这全运会夺冠之后，这个人整个的这种气势不一样了。对。这很关键，对，所以说叫有位才有为啊，就是你有了这个位置才有这个威严。对，哦，怎么加了3公斤呢？
难道等一会儿到了一分三十秒之前再改一下？也不会的，这个我没有这必要啊，没有必要，没有这必要啊，只加了三公斤，我觉得不多。我想对汪周宇来讲呢，因为名次已经是稳获冠军了，更对。哎，你看又改一下，他果然改了。我想是一分三十一秒停的表。应该说这个问题不太大。对，我举一下对汪周宇来讲，我前面已经介绍了，抓举影响相对还是小一些，可能停举需要争取多一点休息时间。对。因为平时呢，运动员的训练呢，也是大约在两分钟左右要进行第二次的试举的。尤其是第一把举完到第二把这个时间啊，往往太长还不一定是好事，因为这个兴奋度啊，这个注意力啊，别让它分散注意力的。120。不要急，一分钟时间呢，慢慢。汪周宇呢，这是1994年5月13号出生的选手。对。就他在国家队，他的主带教练也是陈勇。是。现在全场还剩下王周宇的两次试举，他现在目前试举的重量是120公斤，前面已经说了，在2016年的锦标赛和2017年的他穿的这个 T 恤是吴景彪的这个锦衣俱乐部的 T 恤啊。我还没注意。后脖子上哦，有一个锦衣，著名的世锦赛冠军吴景彪，现在办了一个锦衣俱乐部嘛。对，嗯。好的，应该是明显他这120的试举比他100比刚才115还轻，还要感觉要好一些。就是，嗯。但是汪周宇要想成为世界优秀选手，还得加倍的努力，因为目前呢，这个级别的记录是131，他至少要突破125公斤这样一个重量，因为在2010年的全奥运会上，朝鲜选手是以274公斤获得冠军。目前汪周宇最好个人比赛的总成绩才只有265，与他相差将近10公斤。所以说刚才你讲到是118，我想可能性不大。对，对他来讲是怎么把自己的成绩大幅度的提升，这是最重要的。现在的这个世界纪录啊是135，对，是俄罗斯选手，对，纳塔利亚。全国纪录是康悦的131，是2013年全运会上。那么加到125，对，现在场上这个125公斤对汪周宇来讲也是他比赛当中举得最多的一个重量。对，因为在以往比赛当中呢，他是举起过2次120公斤。这个125如果成了，今天他的总成绩就很有，就突破270了，突破自己265这样一个历史最好成绩。所以说，我想对汪周宇来讲呢，是要大幅度提升自己的比赛成绩。那么我们前面也多次说到，经常拿着奥运会的成绩来做比较。2016年里约奥运会呢，是朝鲜选手以274公斤获得冠军，但是亚军的成绩也只有258。好，这把我们也预祝汪周宇呢能够成功，将自己的比赛成绩提升5公斤。向您靠近身体一点，脚背收紧，拉钩。稳住，有了，漂亮。好的，自己的比赛当中表现出的最好成绩，125公斤。那这样的话，他挺举是145，还只要成了，
开成就是270，对，就可以超越自己以往265这样一个最好成绩。我们也向王竹宇表示祝贺。好，稍事休息之后，我们再来看挺举。中央电视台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继续关注2018年全国女子举重锦标赛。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女子75公斤级的挺举的比赛。现在出场的这是来自吉林的陈小妹，她的挺举开把重量110公斤，这个110呢是挺举的开把最低，最高的是汪周宇的145，35公斤的差距啊。对，这个差距也是不小的。不小。应该说今天女子75公斤级的比赛，我们非常高兴的看到来自湖北选手的汪周宇以125公斤的成绩夺冠。这个成绩呢超越他以往个人比赛最好成绩5公斤。嗯。所以说呢，这个成绩还是可圈可点。另外呢，今天汪周宇的挺举的开把是145公斤，如果开把成功以后，就总成绩将达到270。对。那么在2016年的里约奥运会上获得这个级别冠军的成绩呢，是274公斤。我想今天汪周宇应该有机会超越里约奥运会冠军的成绩。只要两把成功就可以上去了。对。就可以到275。对。吉林的刘毅也是110的开把。实际上对2020年的东京奥运会，对中国举重来讲呢，还是非常渴望夺得更多的金牌，为中国军团能够获得好的名次打下坚实的基础。从目前的情况来看呢，参加2020年东京奥运会的名额也减了2人，现在最多男子4人，女子4人。哦，这对中国来讲呢，就是你想，因为人多，你毕竟夺牌的机会就更多。对，人少了，那你夺牌的机会就少。另外呢，这个级别这个已经定了，就是拿满了，也就是8个席位。对，因为整个东京奥运会的举重的参赛名额减了56人。对，原来呢，他砍了一个男子级别啊。过去是男子8个级别，女子7个级别，那么东京奥运会是男子女子都是7个级别。对。实际上呢，中国举重队呢已经开启了备战东京奥运会的大幕，包括这次的整个参赛运动员、国家队的选手呢都是统一管理，由国家队的教练员统一带他们来参赛，而不像过去有的时候呢，运动员都回到各个省市去，由省里的教练带他们参赛。好的，成功了。应该说许云梦啊，今天凭借着他107公斤的抓举成绩，获得了抓举的1枚铜牌。但是这个挺举他开的可够低的呀。对，这样一个开把的话，挺举肯定是拿不到任何。就是总成绩也很难。总成绩也很难再进取得好的名次。所以对于这名运动员来讲，今后这个挺举啊，还要大大的提升才可以。是。那么在今天的预报的开把重量当中，最高的是来自湖北选手的汪周宇，是145，而另外有2位选手呢是130公斤，3位选手130公斤开把，一位是广西的梁小梅，是130公斤开把，还有2位选手是
35公斤开拔。有两位选手是135公斤开拔，两位是130公斤开拔，所以说今天的挺举比赛只有到了130公斤以上才会进入到奖牌的争夺当中。目前这个级别的挺举的全国纪录是由康悦保持的，是160公斤。随着选手体重级别的增大，特别到了挺举阶段，这个成功率也是明显都提升了。对，到目前为止还开拔都成了。对，开拔出场，现在是5位选手，6位选手都成功的试举起自己的开拔重量。陈小妹的第二把115公斤。陈小梅妹今天的抓举呢，成绩是97公斤。看到这几位选手的挺举啊，开拔以后到第二把的试举的加重都是5公斤。对，这个增加级别您觉得有可能是在大级别上面再往上加，还是说整个级别都会进行调整？现在都是一个谜，都是未知数。为什么我们说对东京备战奥运会呢，对中国举重来讲呢，确实很多不确定的因素在增加，很有可能这从这10个级别当中选7个级别，可能就你对你中国不利。对，就有这种情况的存在。有这完全是可能性。哎，另外像您刚才提到的，会不会增加中大级别的这个数量，而减少中小级别的？因为我们国家来讲呢，咱们的优势还是在中小级别上，优势依然还是在中小级别上。另外，他从10个级别当中选中大级别多，对你来讲，你选就是说你的选择的人就会减少。对。所以说呢，中国举重协会包括举赛运动管理中心也在高度关注整个举重国际举联举重的这个级别的变化。赵欣欣第二把115，撑稳了。这个队员呢，整个的进阶呢，我觉得偏前一点。对，我们再看其他选手，这个杠铃稍微向后一点，他就直上直下。嗯，所以这样的平衡啊，不是太好掌握。现在应该说所有的选手只有许一梦这个加了4公斤，他是113公斤开拔，现在加了4公斤，117，他是今天这个级别的抓举的铜牌。那么对许一梦来讲，也是他在比赛当中第一次获得了这个奖牌。
哎，对这个选手来讲呢，他的这个117比他刚才113举的，我觉得效果会更好。对，所以有了一把成绩垫底之后，他这个心理上也不一样。18张单子摆在这儿，满满的，满满的，哎呀，鲍元倩在全运会的预选赛上，当时的挺举成绩是127公斤，开把，嗯，最后呢获得的成绩呢是137，那今天120是开的不高，对。现在可以看啊，各个省啊，因为全运会结束以后啊，我感觉可能运动员经过一段的休息和调整，恢复训练的时间可能不长。对，所以总体来讲，各个省的运动员的比赛成绩啊，都比他全运会的成绩有所下降，而只有在国家队的这个运动员都得到了提升，这次参赛。对。除了那个女子48公斤的侯智慧是205，比她全运会少了3公斤以外，其他的53公斤级的李亚军、58公斤级的陈桂明、69公斤级的张王丽，都比他们全运会的比赛成绩大幅度提升。对。王爱也是120公斤成功。也是要加5公斤。这说明啊，整个女子国家女子举重队啊，在这个冬训还是取得了明显的效果。对。他们在春节之前呢，举行了全国的大集训，相对集中了将近70人的队伍在福建的马江基地转训。后来呢，通过大集训以后，成立了国家集训队，在海南的五指山进行了将近2个月的转训。他们是今年的2月9号回到了北京。其实我们的队员啊，特别是国家集训队的队员也真是不容易，春节都不放假的。对，他们是正月初三从海南回到北京，那么一直到赛前直接到了赛区。整个应该说国家女子举重队啊，我们也经常去观摩他们的训练，尤其是中国举重协会的主席、举赛管理中心主任啊周金强啊，应该说花了很大的功夫对国家举重队的组建、集训、业务的研讨，多次参与他们教练各方面的工作。听说在前一段呢，还给运动员全体讲了一堂党课。嗯。从政治上、从爱国上、从集体主义教育上，让运动员再提升一个高度。对。好，来看福建二队的李斯，120公斤。他今天的抓举成绩呢？是105公斤，3把试举，3把成功。他105应该是排在今天的第6名。今天获得抓举冠军的是汪周宇，125，第二名呢是李荣，108，徐一萌的107是第3名，有两位选手举，有一位选手是106。就广西选手梁小梅是106，排在第4位，李斯排在第5位。我们给老。好，我们看一下吉林的陈小妹。
哎呦，送的高度不够了，送的高度不够了。杠铃重量不够，四号吉林刘毅第三次试举，六号杠铃赵欣欣准备。这样的话，他最终的总成绩是212公斤。抓举97，挺举115。他也是在今天的18位选手当中第一个结束了比赛。现在出场的是吉林选手刘毅，他的抓举成绩是90公斤。现在呢，场上的108公斤也是他最后一把试举。哎呦，送不起来了。这样他最后的挺举成绩是115公斤。他刚才这一下上错了，完全没有借上力。对，我感觉啊，这个还不完全是技术，也就是能力的问题。对，能力问题。这个能不能借力呢？就是你能不能把它弹起来。对，他这个弹不起来，你也借不上力。是，赵欣欣，站好、也是最后一把了。好，站起来，吸口气，四到位，四到位，控制住，成功。这小孩今天倒是挺举还不错，三把成功啊，对，抓举就成了一个开把。是，这个抓85，挺120，总成绩205，这跟48的冠军成绩相同。对，这也说明啊，这个水平还是低一点。徐云梦的第三把。反弹起来，他这第三把呢加了3公斤，目前他是排在总成绩的第三位。站起来，站起来，难了，失败，杠铃重量增加到121公斤，14号黑龙江丁爽第二次试举，8号河南雷林芝准备。黑龙江的丁爽第二把121，这把是加了6公斤。参加本场比赛呢是黑龙江派出了2位选手。难度大了，这样的话，我想他第三次的想成功的举起121公斤呢，难度会更大。他要连续试举。对，他连续的试举，因为别的重量都已经到125了。对，他开把重量115，加了6公斤呢，这个幅度还是不小的，根本没有送起来，高度差很多，根本没有送起来。我想如果是说。他第三把能够成功的举起这个重量，我认为是一个奇迹啊！确实有一定难度。现在我们收看的中国江山江南山杯2018年全国女子举重锦标赛，锦标赛也是全国最高水平的比赛。王周宇是不是还没摸杆呢？开始？对，现在还没有摸杆。因为我们刚才在前面比赛当中也经常介绍，这个挺举的比赛和抓举就不太一样了。对，就是准备活动不宜做的更多了。没错，就是要适合自己的特点，因为他整个的兴奋点已经都做了，因为通过抓举比赛嘛，已经，但是呢，通过抓举消耗体能比较多，
所以说呢，这个挺举的准备活动时间会不像抓举那么长。那么从现在情况来看，对汪周瑜要出场的话，至少在40分钟以后，至少是半小时以后吧。丁爽第三次失局。收紧了，下着手。好的。哦，这是一个奇迹啊！我刚才说了，不错，对，确确实实是个奇迹，因为他第二次啊，翻站很困难，上庭根本没有，这真是一个奇迹，也是对自我的一次超越啊！对对。其实送的高度还是稍稍欠了一点，他往下降了一下，救了一下。所以说竞技体育呢，就是一个创造奇迹的一个项目。我想对丁爽来讲，今天是最开心的。至于说第几名，可能并不重要。并不重要，关键是要超越了自我。对。雷凌之123公斤的开把，哦，他这儿有123的，剩下的都是125了。还有一个江西的唐鑫，也是123。唐鑫第二把，对，123。目前情况来看，出场的选手呢，第一次试举的重量都全部成功。唐鑫的第二把也是123。连续试举了，现在我们看到也是有4位选手的重量选择的是125公斤。我们可以看到现在目前这选手场上试举的重量依然没有超过抓举的全国纪录，所以说说明他们现在这个水平还确实不是很高。对，这是国家队的教练许燕，也是孟素平的教练，他现在应该是在指挥江西选手李荣的比赛。李荣呢是今天银牌获得者，也是年龄比较小的队员，是1999年。我想呢，这都是为了将来中国举重队在这个级别上成为后继有人的一个重要举措。那么李荣呢，是在全运会上第5名获得者。李荣现在这个杠铃重量是已经加到120了。他的今天预报的开把重量呢是130。现在如果是杠铃要是120的话，我120我刚才说，我觉得有点偏早了，快了，偏早了，因为现在125的还有至少5位选手，还有126的，对，就是现在呢，至少按照他的出场还应该在10把左右。
十八左右，也就是说在将近八分钟左右的时间出场。对。因为这些一百二十五选手，我想呢，还不一定都能加到一百三，很可能在一百二十八。对，因为他这个一百二十五公斤的剩下这些选手呢，大部分都是第二把到第三把试举的重量。嗯，北京的王鹤春，一百二十五开把。哎呦，好的，征文赞助。成功，让您重量不动。十五号辽宁少晨晨。现在呢，十八位选手，十一位选手已经出场。这十一位选手当中，应该说从目前来讲，第一把的试举全部获得成功。对，这是在前面的比赛当中是不多见的。我们也希望能够所有的选手能够在第一把试举这个重量上要保成功。这是辽宁。其实你看去年的全运会跟2014、2013年的全运会比较啊，我个人感觉就是所有的教练们在这个开把上都比2013年那次要稳了，都不是像2013年开的那么高那么狠了，因为2013年真是砸锅砸得太狠了。特别是那个女子63公斤级比赛，基本上有望夺牌的四位选手全部砸锅，是包括欧阳小芳、是管新雷等等。让您重量不到七号班为报名进第二试举9号。实际呢，这个运动员在比赛当中的开把和加重啊，像国家队要是参加重大比赛，都要做预案。对，甚至这个预案呢要集体开会，要讨论，要研究。这个预案呢甚至不是一套预案，是多套预案。报杨倩第二把125，所以说我们这么多年在举重这个项目上一直有这么强的实力，一直有这么好的一个成绩，确实跟我们这种预案也是分不开的。对，一方面是我们的运动员的自身的这种训练水平竞技水准本身就很高，另外呢这个预案确实是太重要了。是，就是你要提前不打无把握质量嘛。哦，今天应该是报杨倩的挺举还不错，但是他这个我想跟他，我们前面说了，他在去年的锦标赛上挺起过137公斤。那他今天上137肯定是不行了。对。但每个队员有每个队员的情况，这个全运会之后。可能这个调整，对，大部分队员呢可能给一定的时间调整，这也符合规律。王艾第二把也是125。他今天的抓举是105公斤。应该说不错，这王艾的抓举。王艾呢，我们再看一下他2016年的冠军赛，当时挺起89，哦，这个费劲了。失败。2016年的冠军赛挺起过129，锦标赛上当时挺起过123。他在2017年全运会的选拔赛上，当时挺起过128公斤。现在出场是福建二队的李斯，他今天的抓举呢是105，应该是排在第六位。这是他最后一把试举。好的，哎呀，真的不容易的，翻站应该说消耗很大的，很大，对。成功。哦，今天李斯啊是抓挺
六把全程了。对，总成绩230公斤，目前是他的体重才71.51公斤。哦，那真是可以参加69公斤比赛，降一降可以去比69的。对，这样呢，应该说还是比较吃亏的。嗯。不过这个选手是98年的选手，可能随着年龄的增长，体重也可能有所增加。对，嗯。不着急啊。王艾的最后一把，就刚才努力了两下没有翻起来。嗯。不过他今天的挺举啊，都没有超越他以往比赛的个人最好成绩。胳膊要松啊，提起来了，法力，喂。队友嗨，别着急，别着急，收好。哦，伤停还不错，伤停挺好。成功让林重2026公斤八号河南的林芝第二名。这是他的教练刘瑶。现在我们看场上还有两位选手，三位选手的要的开把重，要的重量在130公斤以下，有两位选手要的是128。现在河南选手雷灵芝是126，那么这三位选手举完以后呢，场上的重量将加到130公斤，所以说现在场上呢还有5位选手没有出场，他们的预报的开把重量都是在130公斤以上。哦，这样他要连续的试举了。嗯。现在应该说我们非常期待的是湖北选手的汪周宇今天的晚上的挺举，因为他以往的比赛我们看到挺举的最好成绩呢是145公斤，也是在全运会上创造。不过他在全运会上145第二把举完稳红冠军以后放弃了第三次试举，第三把没举，对，还没开始热身呢。对，加了个黄片了，那就是45公斤。对，因为他确实不易活动得太早。对，嗯。我们现在看到的是江郎山杯2018年全国女子举重锦标赛，我们前面也多次提到，江郎山呢，江山市也是连续4年承办了全国男女举重的锦标赛或者是冠军赛，并且呢，我们前一段也得知，江山市委和市政府也正在筹划要建设中国举重的训练基地。这样呢，中国举重不仅可以在这比赛，而且可以到这儿训练。哦，这是零零，哎呀，没了。失败，杠铃重量增加到128公斤。这样的话今天也是只起来一个开把123，总成绩225公斤。目前排在第一位的是福建二队的李斯230公斤。江西的李荣128的开把。李荣呢，在全运会上当时的开把重量是135公斤，那么成功以后呢，加到140公斤，两次试举没有成功。我想今天呢，他的挺举应该至少表现出140公斤这样一个成绩。
这个第二把加重，我想至少是135。不过他今天的开把重量确实也不高。他这个也是挺有特点啊，对，准备时间比较长，准备时间非常长，这就习惯了，也改不掉。重心控制好了，稳住。嗯，好的，没有问题。我想去年锦标赛的挺举成绩是137公斤，是，所以据他个人最好成绩也不错，今天6把成功，对，总成绩是231。北京的王鹤春，第二把129公斤，第一把的时候举得很费劲啊。应该说他上送还是不错，看看他翻站。哎，这样的话他也是一个连续，他也是连续试举，对。哦，我们看李荣啊，加到了133。前面我们已经说了。如果本场比赛呢重量不到130公斤，还是没有进入到争夺良好名次的这个阶段。嗯，你要想争夺这个平举和总成绩的奖牌啊，得上个135。对，现在我们看一下全运会的比赛成绩啊，应该说在前11名的选手当中的平举都在130公斤以上。现在应该说从整体来讲的水平呢都没有提升，甚至降低。对，而现在看来这个通过前面的5个级别加今天这是第6个级别比赛，只有国家队的选手在比赛当中提高了成绩。没错，其他我看到各省市的选手，这也充分说明这个训练的系统性的重要性啊。对，可能他们的调整休息还没完全进入状态，就大部分的运动员都没有提高成绩。哎呀，这个重量是什么情况？但是我跟你说，两次都翻不起来。有时候运动员也会创造奇迹的。就是这个重量到底有还是没有，能不能起来？我不知道这个运动员和教练是想创造奇迹呢，还是说125开就开的有点高啊？搞不起来，开的比较高。广西的梁小梅130。就我们看到这个08年北京奥运会冠军，现在在广西举重中心的陆勇也到现场了。梁小梅啊，在去年的锦标赛全运会上是非常遗憾的，在挺举上砸锅，当时开把重量是134公斤。福建一队的王佳悦也是130的开把，
他今天的抓举成绩105公斤，如果是成功率高的话，也会有可能去争夺前六名吧，应该说。好的，哎呀，还比较轻松啊。示意加到135，加五公斤。嗯。因为今天呢，应该讲冠军的位置可能不太好撼动的。对。甚至亚军的位置，应该说李荣还是有一定的实力。嗯。我想呢，争夺这枚铜牌，现在还真不好说。不好说。嗯。赵晨晨，130。赵晨晨去年的全运会上是举起过138公斤，当时这130公斤是他开把重量。送了偏前，高度也不够。失败，杠铃重量不够，15。不过他有一个125公斤开把，这次试举成功了。这样的话，他这把也是连续试举。对，现在场上呢有两位选手的重量是加到了133，有。三位选手的成这个预报的重量是135。现在场上还有两位选手没有出来，一个是王欢欢，再就是汪周宇。现在马上张凯丽要出场了，他的开把重量有原来的135预报开把调。汪周宇现我们看汪周宇现在这杠铃是85公斤了，一红一绿。70加加上一点85公斤，都可能相对0.5公斤。那么最后的冠军属于谁呢？那这个最后的判决是非常让人出乎意料的。裁判员一致认为，当时的单板运动员的举重的姿势比英国运动员的举重的姿势呢更优美，所以呢，因此当时这名单板运动员获得首届奥运会举重比赛首枚金牌。现在在这个级别上，应该说目前主要的对手是朝鲜选手。现在赵晨晨第三次试举，剩3秒了，哎，不用举了，哎呦，这可不用举了，不用举了，不用举了，这已经时间没了。失败，杠铃重量增加到133。我以为他心中有数的，看来他根本就没看计时表，没看计时表，应该没看。这时候教练员可能也没、也没敢，也没法提醒，在这里正好借用这个事情，也给观众朋友们介绍一下，运动员呢出场正常的是给你是1分钟时间，这1分钟呢是从什么时候计时呢？就喊点到你的名字就开始走表，我们也叫计时走表。当你到举重台上以后，杠铃提离举重台叫停表，在这个时候给你的时间也就是60秒时间。如果你在超了60秒，杠铃依然没有提拉起来，那就要过时了，就算你一次试举。他上台的时候是40秒，时间其实是很充裕的。对，所以说教练可能也没想到，教练员没想到超时，而且说实话，就超了1秒，大概也就1秒的样。对，也就是1秒，就是说就是铃响和他提拉，基本是。
差不多。前后脚。对。所以这个也是一个教训。现在江西选手李荣出场了。那么参加本场比赛，我们前面已经介绍了，有两位来自国家队的选手，一个是汪周宇，一个现在场上的李荣。李荣今天的抓举呢是108。对，李荣是抓108。对，挺举刚才128开把成功，现在这第二把要到133。哎呦，这把怎么莫名其妙的掉了？杠铃重量活动二号山西张彩黎第二次试举17号江西李荣。应该说他今天的抓举是108，获得第二名。李荣呢是在全运会上当时是加到140公斤，两次试举当然没有成功，还是稍稍有点偏前了。对，另外我觉得他的高度还是欠缺了一点点。这山西的张凯丽也要第二次试举这个重量。现在啊，这次确实后场离前场比较近，运动员倒还不着急出场。对，但是不过我觉得这时间呢，够用，但是不富裕。对，现在是22秒了，慢一点。因为张凯丽啊，在全运会的比赛当中呢，是在试举137公斤，两次没有成功，加到138也失败了，所以全运会没有成绩。那么这一次呢，133的开把重量第一把失败，我确实还替他紧张的。对。现在李荣呢，最后把试举133，如果他起来的话，总成绩将达到241。这个成绩呢，与他全运会的245还是有点差距。那儿动，走，好，别着急，稳一点，一稳一点，动动，动，看，动。上送还是不错的。对，我感觉今天李荣啊也是尽了最大的努力的。那么现在目前李荣凭借着241公斤这样一个成绩排在第一位。这是1999年12月30号出生的选手，很年轻。不过我觉得他还是真的需要大幅度的提高成绩啊。好，现在杠铃重量加到了135，王欢欢出场了。王欢欢今天是抓举砸锅，所以挺举这儿也是憋着大劲儿呢。哎呀！今天这个关指导对他的开把，我看设计的为什么都这么高啊？不过像你前面也说了，往往有的运动员呢抓举砸过以后啊，整个的人的兴奋点都会降低。对，兴奋点都降低了，就是。哎。那么我们这是锦标赛，即使抓举没有成绩，依然还可以参加挺举的比赛。王佳悦第二把要到了135。哎呦，我刚想说这个选手应该说今天还是有机会争夺奖牌的，因为他的抓举是105公斤，现在目前是李荣是241。排在第二位的是广西的梁小梅，是238。
哎呀，哎呦，这两把几乎是如出一辙啊。嗯。第三把能撑得住吗？难度就更大了。送的高度不够，所以只能是偏前了。另外我看一下这个选手啊，今天的体重呢是74.44，这说明这个选手呢赛前可能还不需要降太多的体重。一般降体重多的可能都是在74.8、74.9左右。对，这74.44的体重呢，说明他赛前降的稍微控制一下，不用降的很多。抬起来，胳膊抬起来。哎呦，这样的话，王佳悦比赛也结束了。235起来一个开把130，总成绩230，目前暂时排在第三。这样的话，这个奖牌是保不住了。因为汪周宇还没有出场呢。对。嗯，王欢欢怎么还没有出场啊？40秒了。今天应该说王佳悦啊，在抓举的第二次试举的时候，就差一点超时了。19秒，哎，使劲儿啊，大，哎呦，哎呦，这样，这今天可抓举挺举全部砸锅，有点遗憾。应该说他今天的抓举和挺举的开把都是排在前三名的这样一个开把重量，135嘛，除了汪周宇145，也就是135的两位选手。包括他的抓举105啊，也是排在前三名的开把重量。是不是开的高了？太高了吗？因为我们还不太了解他训练的整个情况，我只能介绍一下。我说他的体重状况呢，应该说不是受降重的影响。梁晓梅的第二把要到了136，他起来的话应该说是241，哎。242，他要赢李荣的241的总成绩。因为李荣已经比完了，对，他还有两把呢。对。哎呦，没有送起来。哦，现在场上还有三位选手。五把试举，那么汪周宇的三把。还有梁晓梅的张凯丽和梁晓梅各一把，对，各一把。那么现在呢，我想这两位选手，我看看，张凯丽加的是100，两人现在都要的136，136都是136。但是呢，张凯丽即使起来的话，他总成绩也挤不进前三名，他的抓举只有100，所以总成绩起来的话也才只有236。但是呢，他起来这个重量是稳获一枚挺举的奖牌，对。哦，看汪周宇把145降到140了。大家压紧住！你们，撑稳了。哎，好的。哦，这样他们获一枚挺举的奖牌。让零重量活动三号。总成绩是236，排在第三。但是呢，总成绩恐怕够呛了。对。想保铜牌保不住了，保不住了。现在应该说是第四名了。现在看看梁晓梅的第三次试举136，但是呢，她起来以后就是说，她和李荣俩到底谁是一枚银牌的问题。对，总成绩拼总成绩银牌。对，应该说她也是奖牌获得者了。如果他起来的话，应该说是至少是一枚银牌。向前！哎呦，哎呦，
字还是偏前的一点啊。嗯。这样的话，总成绩达到242，现在暂时排在第一位上，确保了至少是总成绩的银牌了。对。并且呢，他也是稳获这个挺举的一枚银牌了，应该是。哦，应该是第三。他第三，他136后起来的。对。如果是这样的话呢，刚才那个张凯丽啊，还是挺举的银牌。对，挺举的银牌，至少是银牌。对，至少是一枚银牌。这样的话，全场比赛就剩下这个王周宇的一个人的三把了。对，他把原定的145的开把降到了140。以往呢，应该说，以往的比赛最好挺举成绩是145，这个成绩呢，也是王周宇在2017年的全运会上创造的，是145公斤。今天王周宇在抓举的比赛当中呢，成功的举起了125公斤。将自己以往的比赛个人最好成绩提高了5公斤，但是呢，如果他抓挺起这个重量，也将打平自己以往个人的最好比赛总成绩265公斤。好的，撑稳。265了。对。这一把起来之后，抓挺走三枚金牌到手，看一看后两把，这就要上水平了。对，我们前面介绍了2016年里约奥运会的冠军成绩是270。58公斤这个成绩不高，但是我们目前除了王周宇超过了这个258，其他选手还都还上不去。对。那么在2015年的世界举重锦标赛上，当时的康悦是282公斤夺得冠军。所以我们现在非常期待汪周宇的后两次试举啊。现在加到145，成功举起来以后呢，总成绩达到270公斤。我直接上到148了。这个148呢，已经如果是起来的话，超过他自己以往比赛个人最好的成绩是3公斤。他以往比赛最好的挺举是145公斤，但是我想呢，刚才在这里为介绍一下，如果想成为一位优秀运动员，就应该是像邓威这样的运动员学习。对，只要场上这个重量加上去，我就要全力以赴的去举它。所以今天这次比赛，邓威啊，最后一把加到了145还是多少，就是比赛当中，就训练当中刚刚达到这个成145。145。对，但是呢，我就能给你表现出来，我能给你表现出来。对，好吧，现在我们来看汪周宇的第二次试举148。至少1公斤，不过他还有一次试举。起来，调整好，千万不要着急。好的，撑稳，有了。哎，今天应该是翻的还是比较重的。对。148，还不如加个145，再加一个150的。我想他只要失去，他不会再超过150公斤这样一个加重吧？对。所以说，等于说，如果在比赛当中呢，确实148的风险要比145更大一些。对。假如你不起来呢？但是陈勇敢这么给他要啊，应该也是有这信心的。哎。自动弹了个149，没有去提交重量，现在时间啊停表了，停表了。
151，加三公斤。哦，如果是举起了151公斤呢，总成绩将达到276公斤。276，可以这么说，276公斤呢，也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成绩了，理想的成绩。对。但是王仲宇，我想这一把呢，关键还是在他的翻站上，翻站上。首先要翻好了。对。这在全运会结束以后啊，到了国家举重队，我想王仲宇对他的自信心确实一个大的提升。好，现在全场只剩下王仲宇的最后一把是举151公斤，如果举起这个重量将超越里约奥运会冠军成绩，是2公斤。2公斤。起来了，哎，这时候要稳住，呼吸调整好。哎呀，左肘有两次屈伸，左肘已经有两次屈伸了，很遗憾，有点遗憾，但是应该说具备了这样一个实力了。对，我们也再次恭喜王卓宇收获了抓举、挺举和总成绩3枚金牌，而且今天的这个273这个成绩啊。也是对他来讲也是个人的最好的成绩，最好成绩。对，好，观众朋友，我们今天的比赛就到这里，感谢各位的收看，再见。再见。